小猫咪的演技有多好？最近我发现七七和小老鼠越来越腻歪了，不仅白天吃饭要黏在一起，连晚上睡觉也要紧紧抱着，让我这个老父亲都有点吃醋了。然后我想着晚上用猫条碗留下七七，没想到被他果断拒绝了。加2根。你不早说。七七晚安。睡前一声晚安真是太助眠了。然后他就故意打起了呼噜。喂，别打了，而且还假装叫不醒。七七，要不然你去跟小老鼠一起睡吧。好的，爸爸。